大家好，我是 Park 先生。今天看到一条新闻，把我给吓到了。那么就是英国呀，它要搞新冠病毒的活体实验了。它要招募90名18到30岁之间的年轻人，让他们干嘛呢？让他们主动去感染新冠病毒，然后的话呢，测试最少要多少病毒量可以让这个人得病。那么感染新冠病毒之后，我们的身体会怎么样应对新冠病毒？会做出哪一些免疫应答？同时的话呢，会检测它这个排出来的病毒量是怎么样的，排出来的一个规律是怎么样的。那么很多朋友看到这个新闻呢，就觉得非常的恐怖，这不是跟日本的731部队一样吗？怎么可以拿活人、健康人来做这样的一些实验呢？确实，这个实验我也觉得有点奇怪，像这样的活体实验怎么会通过伦理委员会的批准？那么从我个人的角度来讲，我觉得这个实验呢有以下几个方面啊，不是特别合适。这个实验开展的话呢，我觉得不是那么的合适。第一个就是，目前来说，新冠病毒并没有特效药，就是说你用这个新冠病毒来感染健康人，虽然说它发展成为重症或者是这个出现后遗症的概率比较低吧，但是也有这样的概率。如果出现了一些重症或者是留下了一些后遗症，甚至呢有可能会危及生命的，所以的话呢，这个实验是非常危险的。第二个，这个实验到底有没有必要进行？因为现在世界上感染新冠病毒的人非常非常的多，每天有几十万、几十万的人感染新冠病毒，有足够的病例数让你去观察，让你去研究。那么你还有没有必要专门在这个实验室里面拿一个正常的人来做这样的实验？有没有必要？这个呢也是一个很大的问号。第三个，这个实验对于我们的临床上面来说，到底会有多大的意义？你知道这个新冠病毒感染人类最少的剂量，它有什么意义呢？你又不会特意的用这个新冠病毒去社会上去感染这些人群，对不对？知道这个有什么意义呢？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当然了，英国也说了，这是第一阶段的实验，那么还有可能会进行第二阶段的实验。第二阶段的实验是干嘛呢？就是有可能要这些健康人先接种疫苗，那么接种疫苗之后呢，再用这个新冠病毒去感染他们，来测试这个新冠的疫苗的保护力。但是的话呢，这个也很让人迷惑，因为现在已经有新冠病毒的疫苗了，并不需要你现在去快速的去设计一种新的新冠病毒的疫苗。如果你是在疫情刚发生的时候，那时候还没有疫苗的时候，你可以用这样的方法还能够说得过去。但是现在已经有好多种疫苗都已经上市了，你还用来做这样的临床实验，到底有多大的价值呢？我觉得也是需要打一个非常大的问号的。那么还有第四点，他选择的人群呢都是年轻人，都是非常年轻的年轻人。那么这个人群是不是有代表性，咱不好说啊。因为感染新冠病毒之后，最怕这个出现危险的是那些老年人，是那些中老年人。但是的话呢，你没有拿他们去做研究，只是拿一些年轻人来做研究，这个样本实际上呢代表性也是很差的，因为你做出来的结果不一定能够推导到老年人身上去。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他用的这个新冠病毒啊，是之前流行的新冠病毒，不是现在英国正在流行的病毒株。也就是说呢，他做实验用的这个病毒株是落后的病毒株。那么现在病毒都已经变异了，你用落后的病毒株去做这样的实验的话，有没有代表性？做出来之后对于后续的指导意义有多大？这也要打一个大大的问号。所以的话呢，英国这个实验在我看起来确实很迷惑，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当然的话，他们的科学家肯定比我懂得更多，我们就拭目以待吧，因为这个实验它已经批准了，那么已经开始要做临床研究了，那么我们就一起拭目以待，看看它能够做出来哪一些这个有意义的研究。但是说实话，这个研究的争议还是蛮大的。虽然我们人类在历史上面确实做过一些活体的这个人体实验，但是的话呢，大部分的活体的人体实验最终的结果都不是很好，给这些受试者留下了一些比较这个惨痛的一些这个后遗症也好，或者是这个痛苦的经历也好。希望大家可以了解这样的知识，关注我，关注普拉克森医生。每天进步一点点。